来乡亲啊，继续要来讲南投的日月潭，甲中国杭州的西湖两湖论坛，要伫杭州重新来举办。南投县长柯淑华后个月会率团来参加，将做疫情后国内第一个到中国的县市长。 两位职员将这一箱的茶米扛起车顶，疫情过后，南投县的茶米即马要外销拍国际市场。这种固定爱用，安就对哦。4泡，这个洋巴娜啦，嘿。南投县长柯淑华打算后个月要去中国杭州出席两湖论坛，这是南投日月潭甲杭州西湖的观光合作，采取城市交流模式，已经办10多届啊。3年前因为疫情改线顶办，今年恢复实体交流，柯淑华要将南投的农产品甲观光推销出去。 我们也希望为我们南投县的观光，还有我们的产业，能够带来更大的一个销售的一个成绩。因过最近中国军机一是咱台湾，两岸情势才紧张。柯淑华这个时阵安排要去中国，有乡亲烦恼讲安尼咁好。迄边就要对咱好，对咱歹，咱唔知啊，对不对？系啊。啊，你感觉有实际上的帮助无？ 我觉得不可能呢。很好啊，身为地方的父母官，能够照顾到我们的农民，然后把南投县的农特产品推销到全国各地去。柯淑华强调讲，徛伫县政府立场，绝对会以县民的利益为优先。 长期以来，民进党一直把所有只要跟大陆有任何的交流，他们都会贴上就是这个亲中卖台的标签啊。政治的部分，我希望民进党可以少点操作。蔡英文总统跟现在的赖清德副总统总统候选人一直不断的讲的就是他当选之后，他也要加强的就是两边两岸的一个交流的互动。 柯淑华嘛，甲蔡英文总统话讲，伊讲要达到两岸交流有真济方法，不管今嘛还是未来，中央拢应该鼓励县市首长加去交流，拼经济。Hello， 我是叶明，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